冰箱里有可乐、果汁、牛奶、柠檬、花生。仔细看一下，这是花生，还有蛋糕、西红柿、苹果、桃子，这个也是苹果，还有橙子。好，这个是酸奶，还有鸡蛋，还有黄瓜，我喜欢吃黄瓜，还有青椒。我们看一看还有什么。好，还有肉，这是鸡肉，还有我最喜欢的，好，巧克力冰淇淋。好，这是牛肉，这是牛肉，这是牛肉，没了。